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百科太太。在繁忙的生活中，我们时常暴露于空气中的污染物，这会对我们的肺部造成负担，影响呼吸道的清洁和正常功能。想要清除肺部毒素和保持肺部健康，建议大家平时多饮用一些能帮助到清肺和养肺的饮品。今天小编将跟大家分享3种养肺饮品，每天早上饮用就能将肺部毒素排光，有效预防肺癌和各种肺部疾病。1. 西洋参茶。西洋参茶是一种用西洋参泡制的饮料，有清除肺毒的功效。西洋参能帮助补气养阴，增强肺部的功能和抵抗力，预防和治疗肺部的疾病，如肺炎、肺结核、肺癌等。西洋参能够清热解毒，清除肺部的炎症和感染，减轻肺部的不适，如咳嗽、胸闷等。西洋参还能够化痰止咳，排出肺部的痰液和异物，改善肺部的通气和换气，提高肺部的养和能力，如哮喘、慢性阻塞性肺病等。泡法简单，将西洋参切成薄片，每次取3克左右，约5片，放入杯中，然后加入沸水，盖上盖子后等待半个小时左右。每天饮用1杯即可，1周喝2到3次即可，不宜过量。2. 紫苏茶。紫苏茶能够清热解毒，消除肺部的病邪和痰湿。紫苏茶的紫苏籽含有油脂、蛋白质、维生素、矿物质等成分，具有甘苦、微寒和清热的特性，能够抑制肺部的细菌和病毒，清除肺部的毒素和废物，化解肺部的痰液和水分，增强肺部的免疫力，预防和治疗肺部的感染和疾病，如肺炎、肺结核、肺脓肿等。只需将大约10克的紫苏叶放入锅中，加入2碗水，然后用小火煮10分钟就可以饮用了。3. 洋葱汤。洋葱汤中的洋葱含有大量的抗氧化剂，如硫化丙烯、胡皮素、硫酸醛等，具有甘苦、微寒和清热的特性，能够抑制肺部的细菌和病毒，清除肺部的毒素和废物，化解肺部的痰液和水分，增强肺部的免疫力，预防和治疗肺部的感染和疾病，如肺炎、肺结核、肺脓肿等。洋葱汤能够补益肺气，增强肺部的功能和活力。洋葱汤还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、钾、铁、锌、硒等成分，具有甘甜、平和和补气的特性，能够滋养肺部的组织和细胞，增加肺部的弹性和容量，延缓肺部的衰老，防止肺部的萎缩和纤维化，如肺气肿、肺纤维化等。只需将1大颗洋葱切块，放入锅中，加入2碗水，用小火煮15分钟即可饮用。每天饮用2杯，效果更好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哦，也记得按下小铃铛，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